爸爸，今天吃什么呢？爸爸，我想吃梨子，我想吃梨子，又香又甜的梨子。好吧，今天给小企鹅吃梨子，吃梨子。宝宝要吃梨子，所以咱们得先搞个梨子。这一个梨子就要3块多，这个梨子真丑，脸上这么多斑。当然，我们在给宝宝选梨子的时候，我们就要选择这个斑块越大越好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你选了就知道了。我们找一个有爱心的碗，把它装起来。锅里加水，放上生格，放上我们有爱心的碗，盖上盖，然后我们蒸个15分钟。15分钟到了，再打开看一下，蒸好了，我们就把它放入打泥杯。然后我们加入1勺米粉，因为蒸的梨子水分就很足，所以我们不需要额外加水。发现你有一点可爱，笑起来眼睛会变弯，闹起来什么都不管，吃起来能吃一大碗，卖萌的样子好乖。睡觉前要说声晚安，要一起努力不偷懒，有美女绝不准偷看，聊天时绝不准嫌烦，要每天准备早餐。我好喜欢